大家好，我是 Shirley， 我是黑修清氧气疗师兼的 One-to-One Diet Consultant。这一期的视频，我们将会讲述黑修清氧气疗加上 LMB 现吃疗理如何清肺排毒，那也可以帮助儿童百日咳的问题。相信有很多父母都有同感当小孩上课了过后呢，就会持续的生病啊，伤风咳嗽啊这样子。那我这个顾客的孩子呢，就有一个百日咳，就是他开始咳嗽了，断断续续了，好了又回来，好了又回来，一直都不能完全的康愈，那导致呢要常常请假呢，晚上睡觉一直咳啊，就不能说一觉睡到天亮，就一直反反复复听到咳嗽的声音。那当他来做了这个黑修加上 LMB 的这个清肺排毒疗理过后呢，马上就可以听得到咳嗽的声音减少了，也不是那种很大声的空的那种咳嗽的声音，然后呢鼻涕呢也变得呢比较不那么浓稠，很容易的流出来，晚上也没有咳嗽，睡觉变得更加安稳。那我顾客呢带了他的孩子呢来了第二次的黑修清氧气疗加上 LMB 的现吃疗理呢，顿时就可以改善他的百日咳的问题了。做完2次疗理呢，就可以看得到呢，他的咳嗽百日咳呢已经解决80-90%了。然后这个呢就是我顾客的 review 了，他就会说他做完了这个疗理了过后呢，晚上他的宝贝睡得非常的好，咳嗽也不多，最多是久咳1-2声。那我们一起来听一下我顾客给我们的 review。少咳嗽了，没有这样多，有出汗啊，有怎样 OK 啊，他看到他鼻子也伤风，也是今天会干了啦，没有这样，没有在流了。咳嗽就还有那个痰还是少，但是很少咳啦，就晚上没有咳嗽了啦，我觉得没有了，他只是偶尔会咳1-2声。在日本呢 ，Hydrogen 已经被 classified as Advanced Medical Category B 了。那这一份呢最新的 NHK World Japan 的这个电视台的一个报道呢，就报道了现在在日本的医院是使用这一个氢气在 Emergency Ward 跟 ICU Ward 呢，可以帮助这些病人呢降低死亡率跟后遗症的。所以在他们的这一个 documentary 里面呢，就做了一个 comparison 我们就看得到，如果他是在急救的时候加上了这个 Hydrogen 2%的 Hydrogen， 它的生存率呢是可以提高24%的，比起普通的一般是在我们的这一个 emergency ward 的一些 standard procedure。 那第二个呢，我们就会看得到了，这个是没有加上任何的 hydrogen， 跟有加上的 hydrogen 的话呢，是有效的减少我们这个 ROS 活性氧类，然后呢来减少这个死亡的那个细胞的死亡。所以呢就看得到了，接下来在10年以内呢，日本的所有的医院呢都会增加使用 hydrogen， 帮助他们呢急救病人呢是在他们的 emergency ward 跟 ICU ward 来提升呢他们的那一个康复能力，降低死亡率，跟他们减少他们的后遗症。那如果你对这一项呢 NHK 的这个报道有兴趣的话呢，你可以 scan 下这个 QR code 看上他们的那个 full video， 或者在他们的 YouTube link 也是可以看得到的。那这些呢都是我一些顾客呢用了2个小时的黑修清氧气疗排毒养生的一些疗理的一些效果。那其中一个顾客呢，他来的时候呢，他的 SpO2 是95，所以他是处于一个缺氧的一个状态，所以身体觉得很累，头脑不是很清醒，然后整个人好像没有什么精神这样子，睡眠非常的差，身体有酸痛的这个功能。那在2个小时的黑修加上我们的那一个排毒养生疗理的这一个 treatment 过后呢，他的氧气呢从95呢就上升到99了，所以他非常高兴这个效果。那另外一个顾客呢来的时候是98，他的 SpO2 98，所以2个小时过后呢，他的 SpO2 去到100了。所以当他做完了这个2个小时的 treatment 过后呢，他就说真的是有效的改善他身体的 long covid， 同时改善他身体的精神，改善他的睡眠跟减少的疼痛。所以呢不要等了，马上message 我们来体验这个2个小时的黑修清氧排毒疗理。